大家好，我回来了。还记得之前说的，我每个月都要出一期 vlog 吗？其实回看这两个月的素材，我发现每段的开头都是我在去机场，我在去高铁的路上。我现在呢，又来到了机场。我现在坐上了从宁波去上海的火车。又在酒店。没错，我在3月、4月、5月先后去了宁波、上海、深圳、北京、西安。其实呢，大部分时候是在出差。我觉得对于我来说，出差其实更多的是旅游和体验吧。即使没有空，就是去真正的旅游，也算是能换个环境，感受一下新的体验。嘿，大家好。每次一开始就是嘿，大家好，我现在在宁波，然后在我朋友家住。没错，三月的第一站是去宁波。去宁波呢，是在 ACE Academy 教了几节韩舞课。也顺便蹭了蹭课学习。顺便呢，要给回家的韩国老师送行。他们在这里待了半年，就要回韩国了。然后也拍了一个视频，就是与梦盛开。来宁波好几次了，每次呢都让我觉得非常的开心和平静。不知道为什么，这个城市就是有种非常神奇的魔力。每个月都会来一次上海的我，又来上海。这次呢是来找我好久没有见的微微小朋友，他叫我的苏宝娇。Hello， 这样子光线。今天穿的是全身上下曹婉琪的 JK。 我今天是 JK 姐妹花，我为了她没有穿裤子。就是怕冷小姐不怕冷小姐的 date。 Let's go。 这人他已经不行了，我已经逗住了，但是我毫无感觉。 我已经叫毫无感觉。我俩不是一个世界了，我们俩永远就是一个像夏天，一个像秋天。太冷了。好嘞。我们的肉酱面已经要被吃完了，超级好吃，特别好吃。然后这个是 sunset breakfast。放在我的脸，对不对？你还好吗？冷，整个人都不好了，在怀疑人生。我现在在大学路。据我朋友说，这跟 Boston 的一条很有名的街很像。嗯，我每次会来大学路吃饭，就很莫名其妙。The record 是他自己觉得太冷了。It's not me。 这个地方要考验手稳。然后 kiss me 哒。哎呀三月底的时候，我的女儿菲比终于从美国回来了。菲比现在也是身价暴涨的国际猫了，环绕地球一圈。据工作人员说，菲比真的非常听话，在路上还有在看护眼的时候都不叫，而且非常的乖，不愧是我的女儿。四月份的时候，天气终于暖和了一些，就和朋友一起去深圳玩，去找我们当时大学的一个朋友。
我现在到了我们的 Airbnb， 然后给大家来一个 room tour。 这是一个 loft， 就是有楼梯上去是房间，这边是一个非常可爱的秋千，然后我们现在上去看一看。楼梯上去这边是洗手间，这边就是我们的床。好累呀、我们一起在深圳的 Airbnb 里聊天吃东西看电影算塔罗。美好的一天开始啦！下午三点，下午三点。来尝一下著名的阿拉比咖啡。你在上海肯定也不好喝，我们深圳就是。要帮新卡吗？不用了，谢谢。但是你想要不用了，不用了，不用了。什么东西？我们现在来到了薰衣草原。马尾，这不是熊猫，什么东西？马鞭草，马鞭草。老年旅游团应该这个样子。对对对，拿个帽子，确实了你的丝巾。哦，我的丝巾，我没有丝巾。第二天是和艾琳娥刺粉 UP 主的团建一起跳了小巴的肩并肩。Hello， 天哪。Hello， 我们终于见到了刺粉。刺粉团建。对，刺粉团建今天。而且还是八粉。对。所以今天刚好。你是六粉。对。算了一下，一二三四五。角色，喜欢就推送。请请请请请请请猜次曲，如果猜不出来就很尴尬，就很尴尬。见证我们是不是真粉的时候，真的粉丝的时候到了。那个，哦，好难啊！你唱一下后面的。你跑舞从来，请冠军 Seventeen， 这是谁的 name 吗？拜。到了五月五一劳动节的我继续打工，第一次在武汉参加了随机舞。去完随舞，直奔机场去北京参加 BDF 的评委。我们要有请今天叫神策为大家带来的节目名称评委，2020 Bilibili BLS 年度。不得不说，宅舞真的是太有感染力了。我还收到了一个小可爱粉丝送的巧克力，谢谢。头天去隔天回不带行李箱的感觉简直不要太爽。那我赶回来其实是为了拍一季的新歌。等等，腰太疼了，让我先去震个骨。一季的新歌 In the Morning 拍了三天，也算是自己还挺满意的。春天的最后一站是去西安。现在到了大悦城，我准备去他们 Bilibili Goods 商店。
这次最开心的事情就是见到了很多关注我的朋友们，跟我一起学舞的朋友们，真的非常非常感谢大家能够来看我的表演，来参加这次活动，希望下次有机会能够见到更多的你们。但是从西安回来，我的肠胃炎就犯了，不知道是不是前几天吃的东西太油腻了，所以我的胃实在是有点撑不住。所以呢，也希望大家在工作玩耍之余一定要好好注意身体。我们下期见吧，拜拜。